大家好，我是 Bry， 欢迎收看我们这一期的频道。Hello， 大家好，我是嘉禾。那我目前在谢石摄影器材这边担任解说员。我们今天来到了谢石怪兵器，然后我们想了解一些有关于收音方面的一些设备的知识。影片它其实是声音跟画面所组成的，画面也好看，但是声音却没有去把它顾好，你其实你的影片就会大大的扣分。那在收音的设备上，主要有分成几种类型啊。那我们刚刚在外面有做一个测试，对，外面刚刚环境非常的恶劣，非常多的干扰，我们就是要在最恶劣的环境之下，让大家听一下我们不同的收音方式会有什么样的差别。我们刚刚有用 shotgun， 用泵。然后有用 mini mic， 然后也有一般的机头麦的收音方式，那我们就可以给大家看一下到底有什么样的差别。现在介绍一下环境，现在大概在一个大楼的底下，所以它风其实是有点大。那我们这次做的主要是要测试，在这个环境底下，它各个麦克风感受的特性是什么？那我们这次这个影片，我们主要是要测试，在这个环境底下。它各个麦克风表现出来的特性是什么？好，那我们这个影片，我们主要是要测试，在这个环境底下，它各个麦克风表现出来的特性是什么？好，那我们这个影片，我们主要是要测试，在这个环境底下，它各个麦克风表现出来的特性是什么？好，那我们这个影片，我们主要是要测试，在这个环境底下，它各个麦克风表现出来的特性是什么？一般其实大多数的机头麦克风，大多数都还是属于新型指向。那其实它心形指向的意思，它其实就是它前方的一个圆形的一个范围。那是它的后方就变得比较少哦，这就是心形指向的概念，也叫超心形指向。它的范围就比心形指向再少一点，再缩一点点。shotgun 的枪型指向，这个它就是又更窄了，又更细了哦，那个就非常明显。在选这些指向麦克风的时候，就是要特别要留意一件事情，就是说，我今天要拍的影片到底是属于哪一种影片？环境音对我来讲重不重要？哦，因为有时候，比方说在拍纪录片好了，我想要收一些生态的声音的话，那环境音就重要。所以这个时候，如果你选择一个超指向来说的话，就会变得有点可惜，就是因为你收到人的声音，对，那会变得很没有感情。对，所以就是首先你要先确定。哦，你今天要拍的这个影片，环境对讲是重不重要 ？OK， 它的参数上面它其实都会附一张图，响应频率图。那这个图其实最理想的状态是一条线，对，也就是说全部都收到，所有的音频我都收得到，很平均。但是其实很难达到啦，就是即便是最好的麦克风很难达到，所以大部分他们都是会一个会有一个波形。对，从低频可能会比较少，然后到高频可能中间会凸一点点。对，那。这个图你大概可以知道说，哦，它的这个麦克风它是，它的哪一边就是特性比较强，对，中高低频它哪边是收比较多。假设你今天要收的是音乐会好的，那音乐会其实它的要求特别是不能够有太多的哪边特别凸，哪边特别低，它是尽可能要最平。对，但是其实还是回到一个原则，就是不是一支麦克风可以打全部吧，所以我们还是要因应就是不同的收音的需求来选择哪一种特性的麦克风。灵敏度它对于我们在挑选麦克风上有需要注意的吗？其实灵敏度，其实我有查过一些市面上他们的一些资料，就是其实没有一个特定的灵敏度是最佳的状态。为什么？因为其实他们可能同样又回到刚一开始的问题。就是灵敏度越高越好吗？不见得。如果今天你要收一个那个活动的记录，你就不希望灵敏度很高。也可能。对，应该说各音频的灵敏度。就是比方说像我们很常见的那个 Rode 麦克风，它就是它的高频的灵敏度就比较低，但它的中低频灵敏度比较多。所以它在收，比如它在做活动记录的时候，因为活动记录其实有很多的环境的音频其实是比较偏高的，所以它就很适合做活动记录，因为它中就是那个杂音变得比较少，
但是中低音频它就比较明显，所以它感觉的就是不会，就是感觉速度比较干净。嗯哼，对，所以灵敏度其实我还蛮建议，如果可以的话，就是试听是最准的，嗯、因为你一听你就知道说是不是你希望的那个声音。嗯、假设你今天在室内的话，那室内还蛮安静，所以灵敏度高可能不见得是坏事、嗯、哦，因为我可能把我的人声说得很细节，然后而且不会受到环境的声音。嗯哼，但是如果今天在户外的话，灵敏度高就不会是个好选择。嗯哼，对，因为对它就是声音就是都太多进来了。对，但是如果今天录音乐会，灵敏度高是个好选择。嗯哼，因为它可以，我可以说很多的细节，可能一些乐团乐器的细节。对，最讨人厌的一个东西叫做底噪。嗯。那底噪这个东西，我有办法从这些参数里面去看出一些端倪吗？底噪其实这个东西，它其实是因为每一个装置、每一个麦克风都一定会有底噪。对，哦，这是没办法避免。所以有时候你一插电的时候，就一定会听到一个底噪的声音。嗯、底噪大概都是在少于25 dB 就算是不错的、嗯。但是其实还有另外一个更重要的参数，叫做噪讯比。嗯哼。噪讯比越高，代表说它的讯号可是可以压过它的底噪的。对对对，所以大概噪讯比大概是高于69 dB， 嗯哼，都算是不错的噪讯比。我觉得当然就越高越好。嗯哼，对对对，所以这个确实是可以参考。对，所以就越高阶的麦克风啊，它不见得是收音品质很好。对，但它就是可以把对，没错，比例可以。因为其实麦克风其实国内其实也有很多的不错的代工厂。嗯，麦克风本身是可以收到很好的，不是太难。嗯，但是如何抑制那个底噪？对，那是功力啊。嗯，对对对对。我们看到很多的麦克风，它是需要装电池的，然后有些可能是用幻象电源。嗯，那有些是不需要用电池的，嗯、是直接吃集成电源。嗯，这些会有对于收音上会有什么差异吗？就我的认知里面，它其实就是一个稳定度的差异啦。好，就因为大多数的比较业界标准的机头麦，它其实都还是电池供电，他们可能有些是3号电池，有些是9B 的电池。对，然后也有一些比较小的麦克风，它可以是机身的电。对，那其实但是大多数比较专业的麦克风，他们还是独立供电为主。好，所以因为它的它的供电是比较稳定的。因为如果你接机身麦，它其实有很多不一样的，就是不可控的因素。嗯哼，对，如果电供应不稳，因为相机本身还有其他的，就是它只有自己操作的供应的部分，所以其实我会建议，大部分的选择，如果可以的话，还是选择就是可以有装电池。有装电池，麦克风它需不需要保护？应该说麦克风它不是一个消耗性的东西，基本上最好的保护方式还是把它放到箱了哈。对，那你如果带到户外的话，尽量不要让它淋到水。对，基本上如果维持这个原则，其实它可以用很久。哎，因为它的振膜其实就是很难坏啊，在里面。因为我们一般在使用的时候，其实也不会驾驶在上面而已。对，你也不太会去让它有任何的碰撞。对啊，对，因为碰撞基本上你的收音是不 OK 的。对对，所以其实麦克风只要维持它的就是正常的干燥，对，就 OK 了。通常在做多轨收音，就是其实大部分的需求都是要独立收音的。对对对对，因为独立收音跟我同步的跟摄影机或是相机的收音其实是两种不一样的考量哈。大多如果你要做多轨的收音的话，其实你还是要必须另外有一个录音机或混音器，就是比较知名的其实就是 Zoom 的 H5 或 H6， H6 可以供到四轨的 XLR input。嗯哼，对，那这个是比较多人使用的方式。那只是说在使用的时候，你最好还是要记得打板。嗯，那像或者是像有一些装置，他们有支援 time code 的一个这个功能。对对对，那对就是使用多轨录音的时候，大部分人会用的方式。对，所以这也是最容易的方式啦。有几个观念就是跟大家分享。第一个就是，不管是再厉害的收音设备，对，它在很恶劣的环境下，还是没办法发挥到100%。对对，所以就是这是，但是这很重要。因为什么？因为就是我们在拍的，虽然我们说我们刚刚在拍的测试影片是在一个比较困难的环境，对对对。但是其实如果可以，第一个你选择的环境应该是重要的，就是干净。对，一定要进行干净，不然为什么大家都要去录音室录音？啊，对，就是这是第一个。但是假设，因为我们假设在做一些记录，有时候是你没办法选择的时候。第一个，大部分的麦克风里面，或者收音装置里面，它都有一个 low cut
的一个这个模式。嗯哼，这个模式其实平常我不建议你就把它打开，为什么？因为它会把低频卡掉。那甚至有一些比较有一些录音设备，他们还有 low cut， 还有分不降，也还有好几不同等级的。对，那通常因为你大部分遇到的状况是，就是它就是那些低频的是机器的低频的声音。对，就是你就可以选择开启这个模式，它可以把部分的切掉。切掉，那会不会像我声音很低的话，把我声音一直切掉？有可能，因为他说的是他，因为也是同时对，因为你先，因为你今天是用的是 shotgun 嘛，所以你等于是在收这个环境里面的所有声音。对对对，所以他就是这个环境里面所有声音的低频、中低频，他可能会卡掉一些。嗯哼，不要常用。嗯哼，因为我们的声音，我们的讲话或者我们的环，我们在收音其实本来就应该有中高低频。如果你把它设为预设模式的话，你就会始终听起来你的声音怎么都有点浮浮的，就是都走中高频这样子。对对对。对，那 low cut 这个模式有时候还会应用在人声的修饰。嗯哼。就假设今天是就是录一个男人的声音的时候，那可能声音比较低沉。对。它低沉到一个程度的时候，发现你觉得声音就是有点太低了，有点太就是听起来不太舒服，有时候也会用这个东西来做修饰。嗯。所以这个功能，就 low cut 这个功能，它其实是一个修饰，很好的一个修饰功的一个工具，但是不要把它设成预设，因为它是只是在需要的时候把它开启。所以最重要的是在录影的同时，一定要做监听。对，没错。对，如果没有监听的话，你根本不晓得。对，这个声音是长什么样子。这个是很重要的观念，因为有时候那个低频是你没办法在当下的时候听得到。如果你，特别是最好是有一个比较封闭型的监听耳机。因为我们之前就有过一个经验，就是说，我们就随便拿个耳机来拍，然后拍完以后就，怎么有一个很恼人的底噪声？为什么？因为那个时候我们在监听的时候没有听到。听不到。因为没有。没有足够的封闭，对，没有足够封闭，你会受到环境干扰，所以你就觉得收得很好啊。回去剪的时候发现，怎么就是有一个，就是底噪声是，就是有点恼人的。Okay, 对对对，所以监听其实是有点重要。挑选设备上还有什么要可以跟大家建议的？大家可能会常忽略到一个设备，就是立体的麦克风。嗯哼，因为大部分的人都会觉得说，指向性越明显越好，指向越好。对，好，那这是回到我刚刚一开始讲，就是你要先看你的环境。嗯哼，因为立体麦克风它有一个特性，就是它可以收到左右声道的感觉。嗯，就像我们在看电影的时候，环绕音响，我们就会电影院会有一个测试，一个立体环绕音响的一个测试，因为那个东西会让你很有这个拍起来的东西很有空间感，有临场。因为你在用指向麦克风，它只有一个点，对，但是立体麦克风它有两个点，所以当你有一个经过音的时候，你会有一个左到右或右到左的一个感觉。对，那跟指向麦克风它只有一个点，对，所以就是听起来那个立体空间感是不一样的。对，所以就是这个东西，我觉得还蛮推荐你给大家去尝试，因为这个是比较少人去知道的一个东西。那我们今天就很感谢嘉禾来跟我们分享，就是有关收音的知识。那我们频道就到这边，我们下次再见，拜。